天塌了，和老妈的闺蜜把证领了。都结婚了，你怕啥？一起。不是，这咋回事啊，小姨啊？我也不知道啊，我昨天也喝醉了。不是小姨，你是不是看我昨天喝多了，趁虚而入的？不是，你咋说话呢？那合着昨天就你一人喝酒了，我也断片了呀。不是，那小姨，那咱俩离吧，离去吧。离？离婚有一个冷静期。啊，不是，那让我妈知道了怎么整啊？就知道呗，能咋了？我跟她说。不是小姨，你别。喂，小恒，我给你儿整啊。那咋了？又没有血缘关系。哎呀，反正情况就这么个情况，我就跟你说一声，这是通知，不是商量。不是小姨。走，不去。干啥呢？走呀。我。哎，有我呢，别怕。经理啊。不是小姨，我妈没在家吧？没有，出差去了。啊，那就行，我怕我妈在家扒我皮。哎呀，见过舅舅吧，老公啊？不是，是你刚才叫我啥？老公啊，怎么了？有问题吗？不是，小姨，你别乱叫啊！不是，咱俩连证都领了，现在法律意义上咱俩是夫妻。不是小姨，你这么整，我感觉这个家已经容不下我了呢。哎呀，那不正好吗？去我家住呢，正好。不是小姨，那别的了。我跟你说，不要再叫我小姨了，咱都结婚了。不是，那我叫啥呀？叫声老婆听听看呢。你这不纯属为难我呢吗？反正你同意或者不同意，都有一个月冷静期哦。到一个月赶紧离。一个月之内我就给你拿下。不是，你说啥呢，小姨？我困了，我休息会儿。一起吧。不对，小姨，你出去。哎呀，都结婚了，你怕啥？一起。不用，小姨。哎，一起。哎。